不管是疫苗的代工争取，或者说疫苗的进口的放宽，早日取得合格可以让国人施打的疫苗，我们才能够早日摆脱疫情的威胁，并且恢复正常生活，我们才有更多的谈判筹码可以跟世界各国来做谈判。如果说真的要比照世界标准，其实所谓的基改食品，我们也要说，很多现在我们市面上不管是买到的这个黄豆做的豆浆，或者是说一些相关的这个营养午餐的食品，我们都一直入法强调就是绝对禁止基改食品进入到校园的营养午餐。那难道这也会在重演去年的这些莱猪进口的一个做法吗？所以重点还是在于，如果你不站立好主权，如果说你不站立好立场，而是面对某一些政治实体的时候，你就是一味的退让或是一味的妥协，其实某种程度上你就是顾国人安全于不顾。从双方的新闻资料当中，我们看到一件很有趣的状态，就是台湾三度的要求美国能够跟台湾进行疫苗技术的合作，或者是授权台湾来代工疫苗的生产。好，那么可是美方的新闻资料当中只字未提，反而琢磨在于台湾开放了美国莱猪进口，那么表示台湾才真正有决心要跟世界接轨。会员五年之后重新开启的 TIFA 谈判，希望政府能够真正的好有效为台湾争取更大的一个利益，那么不能够用牺牲台湾人民健康的方式去取得一些经济的一个价值。不管是在经济上面、产业上面，然后现在共同的防疫上面，甚至在政治上面，美国对台湾的重视跟这个加强的程度，已经超越了其他国家的本来的基本政策。好，所以美国在这个贸易上面的考量，跟台湾当然会有不同，这个要互相慢慢在磨合。美国的态度就知道说，他们非常愿意，那也公开向全世界去宣布说，他们要跟台湾重启谈判，这个是已经非常特别了。